后面的不错啊，但是问题是网然后都可以用。所以下次你们可以做这种小版的，例如说可以送给会员。对啊，对，会员亲友培养感情，好棒哦，对不对哈？对。她今天是空姐，没有啦，气质高。刚才就说谢谢你们搭乘正的航空公司，谢谢大家参加慈斋课程，身心年都愉快，谢谢，感恩大家。好，各位学友、各位同学，大家下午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，少造业，多念佛。好，又到了我们1个月1次的乐活常青课程。今天看到桌上的东西，有没有已经很兴奋了？有。看到老师的作品，有没有更兴奋？有。我真的好兴奋啊！可是我没办法做，所以你们要好好做，好不好？好。那我们乐活常青就是从今年6月开始到现在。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这是第6个月了。好，那我们明年度会继续开更丰富的，就像这个课程，我们会延伸再下去做不同的课程。那我们今天邀请我们这个，有没有看到那个黑板写手作达人吴技术老师？那老师是有园艺底子加美术的底子，所以你今天看到作品有没有很惊讶？对，所以他是真的 Pro 级专业级的。那老师真的很厉害，他非常喜欢大自然，他看到一些东西，他就信手拈来，然后就靠自己的创意，然后做出这么独树一格自己的作品。所以老师真的今天好不容易邀请他，然后我们今天待会欢迎老师的同时，我们先欢迎他的同修他的儿子，那我话就不多说了哈，反正今天的课程一定很精彩，那你们还是要切记哦，上我们常青乐活的课程，拢卖给啦，卖上去哈。老师工商业做商业，可以带动进来哈，要不然老师后面要救得很辛苦哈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吴技术吴老师。首创达人吴技术。阿树老师拥有丰富的教学经验，经历了台大、中华大学景观系专题讲师，主业于庭园造景、阳台规划设计及空间美学设计施作，现于推广资源再利用首创，借由周遭环境中随手可得的资源，将其升格再次价值。大家好，我是吴技术，人家都叫我阿树老师。很欢迎大家能够来淡水小龙文创市集。我呢，曾从事了很多年的一个手作的这个创作，就像如后面所展示的，这些是我一部分的一个作品的一个展示。那我为什么会做这一些呢？我本身是美工科系毕业，我毕业于复兴美工，我在广告界游戏了10来年。我结婚前才回来家里，奉我人生第2阶段的命令来娶妻生子，开创了我的个人公司。也是因为如此，一心的在事业上打拼，拼到最后就变成说心有余而力不足。但是我在从事演艺界里面，我不光只有锯技术，我不光只有修剪割草，我还接触了所谓的之前台北市柯市长所提倡的海绵城市，所以雨水回收、除流再利用这个设备，在大安公园，在那个师大附近，在台大里面都有设基地点。所以说我应该算是早期第1期的这个所谓的雨水回收再利用。然后在家乡里面，我参与了社区发展协会的农村再生水保局农村再生的一个活动，然后帮协会
创造了很多可能，协会也给我了一个很大的舞台，也造就了我今天能够把一个作品做出来是被欣赏的。在协会里面，年轻人没有，应该是我最年轻，老的我给他叫爷爷，但是他们的故事经比我更丰富，丰富到我不听都不行。他甚至可以晚上叫我去陪他泡茶，继续讲他的经过，讲他的故事，也是这样子被我感动。我也感动了他，他也感动了我。因为这样，我就想说，与其如此，那我可以把我所学，把我所知道的，再贡献给自己的家乡，把自己的家乡从一片绿油油的山坡地、绿油油的巷弄，变成如今美丽多彩的一个社区。今天很高兴来参加这个正德长青体验课程的这个活动。那为什么我会来参加这个活动呢？因为我一直很向往，很希望能够把我所知道的快乐带给我们长青族来分享，来增加他生活中的更多的乐趣。我也很期待，也很用心的来期待跟与大家见面。我准备了很丰富的课程，里面有你们所没看过的、没玩过的、没有接触过的一些材料，来结合成一个让你会觉得很讶异。我怎么可能会做出这个东西出来？这个物件能够陪伴你很久。它不仅能够陪伴你，也能够陪伴你的家，也陪伴你周遭的朋友。那我很期待能够与大家见面。麻烦大家举起你的左手，再举起你的右手，那为我们今天下午先来给自己一个爱的鼓励，预备，开始。OK， 今天其实鼓掌是要促进血液循环。因为等一下我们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，需要注意力，需要我们手指头的灵活性，所以说先让我们的末梢神经先通血一下，先让它通一下，等一下你会觉得说做起来很 easy， 不会很麻烦。那我们现在进入我们今天要玩的，这个呢，这个是一般来讲，这个叫植物上板，对不对？把植物绑在木板上面，这个叫植物上板。一般植物上板会在蕨类。所以我们现在所知道的鹿角蕨，还有鹿角蕨或者一些我们喜欢的蕨类会把它绑在上面，然后一坨鲜苔很大一坨在上面。然后这样子的话，你种的话，它一定要放在外面。但是在我们室内里面的时候，一坨水苔在那边，我们看起来会很不舒服。所以说，我就再用其他的去加进去。今天这一棵是因为前几天台风。那风大雨大，结果它又被我吹残成这样子。后面那个是大叶的左手香，这个是细叶左手香。这是细叶的，有大叶跟细叶的。后面那个是大叶的，那还有一个是后叶愈高。然后我们今天这个叫植栽疗愈，就是什么叫植栽疗愈？就趁现在你们慢慢心情降下来。冷静下来了，在面对这么多材料的时候，一下子惊喜，一下子很伤脑筋，对不对？不知道等一下不知道怎么把它组合起来。然后在我们过程中会慢慢的去让自己静下安心，然后去享受现在我们自己为自己创造出来一个属于我们自己要的。好，来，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材料哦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检查我们的材料，一人一块板子在桌上。那板子有厚有薄都没关系，因为它这个是硬的东西，它是松木，但是它是硬木，所以说它很适合在做这种上板的这种手作。它薄跟厚不会影响到植物上板的需求。更好玩的一点，为了防止我们植物死掉之后还要换新的很麻烦，所以我做移动式的，可以拆开。所以你在浇水的时候，因为这种东西是必须要浸泡浇，它才会全面性的吃水。所以浇好之后再把它塞回去。然后一般上板的话，它是绑绳子，绑在木板上面，你就要整块板子这样子丢在水桶里面。但是我们今天用的粘着剂是白胶，
是白胶为主，然后热熔胶为辅。所以这个两个东西怕不怕水？非常怕水。白胶很怕水，所以说我们在胶化的过程中，它就会影响，就会让旁边的白胶的粘着会失效，那最后会怎样？就整个都解体。那解体之后开始，我就要怎么讲？我就变成制造了你们造口业的机会了。什么老师教是什么东西？又制作一些垃圾。所以然后我们第二个东西，这个麻袋就是咖啡豆袋。咖啡豆，所以它上面会有印字。等一下我们在玩它的时候，你可以考虑把有色朝外还是说朝内都可以。你们把它打开看，里面会有一个板子，一个板子，那个板子是增加这个氛围。那会有一条棉线，会有一个铝线，3.5 mm 的铝线，对不对？这一颗叫球兰，它是藤性的植物，然后它会开花，它的花就一颗圆圆的，然后花心是红色的，几粒蛮一样的，就好像那个绣球花这样子。它是会攀藤的，会攀得这样子，攀得很长，然后它是需要日照，最少要半日照，日照足它才有它的叶子的颜色才会鲜艳。然后它的花才开得出来，等下我们弄好之后，我们再来跟你讲说怎么去修剪它。我们现在先来怎么去凌虐它。现在我们每一个人，每一桌上面前面都会有一个那个碗，免洗碗。这个碗呢不是在喝下午茶用的，等一下不会有点心。这个碗呢是要让我们等一下方便去包覆这一棵植物。那我们要先来绑这一棵植物。这棵植物呢，每个人先把我们的麻布，看看你去选择你要正面，你要哪一面当外面的。这个不是等一下放薯条，这等一下我们是要，这个我们等一下是要放我们的植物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呢，先来一个托盆，拿植栽取植栽的时候，切记不要拉中间。也不要拉尾巴，就是反过来反手这样直接 hold 着 ，hold 一下，然后慢慢的不要左右扯，左右扯它土球就破了。然后这屁股压一下，不要压上面，压屁股，屁股压一下，然后就慢慢的搓，取出来有没有？取出来是不是整颗的？对不对？然后整颗了之后，先放到碗里面，然后把盆子拿开。好剥的是它根比较多，不好剥的是它根比较少，土会黏。它根越多，它越好托盆。有些时候，比如我们台风天或者刮大风啊，那个植物跟花盆是一人一家，一个往北，一个往南，不会结合在一起。那是因为那个根里面太饱满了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再来一个，就是我们要移植它的时候，就是先来疏根。所谓的疏根，不是都根哦，是疏根哦，就拿起来捏，从下面先捏屁股，捏屁股，有没有？屁股先捏下去，它会土会掉下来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就把它捏掉。但是你尽量保持一个形，上面 hold 一下，下面捏掉这样子，然后不要硬扯，会掉的就是会掉，不会掉就不要了，就没关系，让它在上面，就拿起来，不用捏到全部开，没关系，可以吗？需要帮忙的举手。哦，我们很多有些习惯去挑，那个叫分株，那又不一样。我们这个是移植，换盆移植都是可以，就是要做这个动作。你就算你去花市买回来的花，就先这样子把它就是屁股这样捏一捏，让它土冲出来，剩出来的露出来的根系剪掉，然后它这样会刺激它重新增长。它也不会说种没多久，我有浇水它还是死，那是因为它的根盘踞在里面，它没办法吸收了。然后这个根呢，我们要种受伤的，就是我们这个剪它就等于是受伤了。这些土剩下的土就不要原盆倒回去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它这根剪掉之后，它会分泌汁液，那些汁液会引虫，
那虫会过来吃它，吃它之后就在这边下蛋，那这个就会变成什么？就变成这根系没办法拓展，它没办法长根。那现在好了，对不对？好了之后我们土也倒干净了嘛，旧的土也倒干净了，再来就是把我们的咖啡袋先放在碗里面。那我们现在我们这个麻布的底层先放新的培养土。对，今天我带这个培养土是5合1，所以它的保水性很强，然后它不会闷臭。要多少呢？几乎3尺、4尺，就看你的球。我们好了之后，一般你们都会塞进去，对不对？就会塞在碗里面，是不是？你们都会塞在这碗里面。那刚刚有些师姐们已经有尝试过把它放在里面了，觉得好棒哦，好棒棒，对不对？都会觉得想要把它塞在里面。但是你看哦，你把它塞进去之后，你把它弄起来，之后就开始塑形了。接着是为什么刚才讲说要两互助？你开始塑形的时候，你就开始要装土，边装土边捏，那这个布在边那个看你要让它是什么样的形状的，边装土边塑形，边装土边塑形，慢慢去捏它。捏好了之后，就把这个边全部都 QQ， 就是这样整理一下之后，你做好了再来加。你们绑起来啊、如果里面土够的话，它这一个绑起来就好像福袋，胖胖圆圆的，会蛮可爱的。这个它有粗的，有粗中细都有，你可以先拿1-2根，然后去思考一下，你要怎么去把它装在哪里。但是呢，要连这个东西有一个要素哦。你看，你以为这是随便连，对不对？以为我随便连一连，对不对？其实你注意看哦，我下面这2根是顶谁？我是在顶它的屁股，拖住它，然后上面这一根是在干嘛用的？不是，是让它往前翘。所以说这个东西你在随意制作的过程中，你要去考虑到，你一般来讲，如果说我们没有去顶它，你装它的时候，它铝线没有办法绑很紧，才会掉下去。就跟它破筋啊，有。哎呦，筋啊无去，安尼同款。所以讲下加有一托腹带，把小孩子给拖住，然后小孩子一直往后仰，太平了，没有立体感，怎么办？给他个枕头，就让他就变成会往前翘，但是然后就这样，然后在连的时候呢，下面会湿，下面的这个部位一定会就是有洞的以下的一定会湿，因为我们在教他的时候。这个会湿掉。我刚刚有讲什么？白胶不耐水，对不对？我们就要用热熔枪，就要用热熔枪。我们先比一下，哦，是你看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的话，然后我们就从这边调压一下，就固定了。这个热熔枪哦是压挤，它才会往前跑。你再压着不放，它不会往前跑。我今天它这个提供的是球兰的植物，然后用这个木板的话，我觉得未来它有非常大的一个发展空间。这个最困难的地方就是在把这个包覆起来的时候，所以老师有说要2个人一起合作，才可以把这个土跟那个植物包的比较饱满一点。对，那其他的话就是自己发挥的一个空间，所以我觉得它非常的疗愈。这个课程很棒，一直捏到一个形状，再把它绑起来，然后再土再慢慢的再把它压进去，随心所欲，收获满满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参与，赞！今天来做这个也是真的还蛮有那个自己的创意，那我觉得做的也蛮自豪的。看像流苏多漂亮。不是啊，我做的一言难尽，因为我刚刚那个须剪得太短了，
然后整个扎，然后那个根全部都浮上来，然后再修一下，然后把它压下去，压得太粗鲁了，你看那个叶子都掉了。然后刚刚老师帮我稍微说要把这个拨一拨啊，看它是属于哪一株的啊，然后整理一下，看起来就比较漂亮，还是要专业的来才行。今天是来这边是参与这个植栽哦，我觉得心情蛮好的，因为看到植物来讲，心情就会变好。对啊，感谢这个正德有这个活动。对啊，谢谢大家。今天看到这些长者那么愉悦的一个下午时光，真的让我倍感感动。我会觉得说，今天长者能够走出来，能够来参与这个东西，能够有做出他想要的这个他属于他自己的作品，这个是一个很棒的一个体验，也很高兴的看到他们的满足，看到他们的欢喜，看到他们整个下午忘了一些烦恼的事情，来认真来做这个东西。今天他从一开始他们的不知道，然后到陌生，一直到熟悉，到最后有感觉。短短的2个小时，让他们有了五感，然后从无感到有感到五种感觉，这也是一个很棒，也是我一直想要带给大家、带给长者们另一种体验的一个目标。大家好，很难得的时光可以让我们很轻松的来接触这个疗愈的植栽的课程。在很久以前的生活，本来就很喜欢这个一些草本的植物，那也就是花花草草。今天呢，碰触到这个土的时候啊，就觉得有一种真的就是很疗愈，那是很久以来没有的经验了。对，那很谢谢老师，还有我们的长青乐活班，给我们这个上课的一个体验。那很希望说之后还有机会可以来跟老师学习。今天呢，吴老师带来的教材里面有非常多的大自然取材的一些作品，有树木、石头、花草，以及他手工做的 DIY。那吴老师借由天然的取材，结合他艺术的一个呈现，让今天的课程非常的精彩。植栽疗愈成功。今天是很高兴来参加这个植栽疗愈的课程啊。原本说实话，原本我是比较没有兴趣来的，没有想到真的是让我那么开心，那么高兴，那么喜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老师好幽默啊。既慈悲慈心，然后又很贴心，这么幽默，然后上课还会带一点幽默感的笑话，让我们很开心，觉得这个课程一点都不寂寞，也不沉默，觉得很棒，真的很有那个氛围，有点像那个上那个小学生年轻的那种课程，所以我很喜欢。做植栽跟我们做叶饼真的完全不一样。做植栽是摸到那个草啦，摸到土啦，摸到这个树啦什么的。很疗愈，然后看到这个绿色的东西，哇，那心胸真的整个都开朗起来，真的是不一样的感情，不一样的心情啦。然后这个摸这个花花草草，对我们的心胸好像很疗愈。然后看到自己的成品的成果，哇，看得很高兴。再怎么看，还是自己做的很好看，因为就是我们心想事成一样，自己做的自己都很喜欢。感恩我佛堂给我们这个机会，都每个月都在学习新的东西，真的很棒，让我们的脑力激荡，很棒很棒。今天很高兴，正德佛堂真的棒。为什么棒？因为他们很互动，他们交友很和谐。来在这边让我看得到一个很真的情感，很真的一个时光期待下次有机会再与大家再见面。再一起来探索新的美的东西，谢谢。此次的课程运用创意造型木板，搭配婀娜多姿的树枝及其他姿彩运用，
再巧妙地加入植物，成为一个植物手作品，属于自己独一无二的专属品。无论你是园艺新手，还是有经验的植爸植妈，都能轻易上手，做出属于自己的植物。